有人问为什么这只鸟会潜水呢？其实这个叫河乌，它的骨头是实心的，密度更大，所以可以潜到水里。它不像鸭子一样用脚划水，而是扇动翅膀来前进的。它的爪子特别有力，所以能在水底下走，还会翻开石头专门找石头缝里的小虫子吃。所以就算是大冬天，只要河水没完全冻住，它就不会饿肚子。那为什么它的羽毛不会湿呢？其实它的尾部有个出油器，它用嘴巴把油脂涂抹在身上，相当于打了一层防水蜡。就算它从水里出来都不用抖动羽毛，因为真的一滴水都不沾。那为什么它总是一蹲一蹲的呢？其实很多河乌都把巢住在瀑布旁边，这种非常有节奏感的蹲起，一方面是为了警戒天敌，另一方面是为了警告周围其他河乌这片地盘是我的，别过来抢食。那它是不是唯一能游泳的鸟类呢？其实河乌只能在1-2米深的河水里游，但海雀能在海里潜水几十米深，而且游得更快，一口气能在水下待很久。如果河乌是越野车，那海雀就是潜水艇了。